今天我们给这辆2014年 CR-V 换一下杖颈轮。这辆车是属于第4代 CR-V， 从2012年到16年，15年有一个小改款，所以12到14年应该都差不多。客户说能听到发动机舱里哗啦哗啦的响声，手机录的不是很明显，我们再来听一遍。不仅有响声，他说还能看到 tensioner 在跳，可能是弹簧不行了，要求换掉。这个是4缸横置发动机 ，serpentine belt 都在 passenger side。可以看到空间非常拥挤 ，tensioner 藏在非常靠里的位置。你在 YouTube 上搜呢，有那么几个相关的视频，其中最主要的呢是一个 1A Auto 做的视频，我们点开看一下。我大致说一下要点，它主要是为了少拆零件，这样腾不出多少空间，就要求你手必须很巧。还是因为空间小，固定 tensioner 后面的一个 bolt 没办法上去，这样它就只能先大致把 tensioner 上去，然后把 pulley 拆掉，才能腾出空间上后面的那个 bolt。我手肥又怕把新零件拆坏，所以不打算这么做。搜索结果的第2条视频，它干说不练，所以我就 pass。我今天主要参考第3条视频，它拆了周边更多的零件，以便腾出更多的空间。我也打算这么做，但它视频非常简短，只是展示了几个重要步骤，我今天就把它扩展一下。我先把 AC line bracket 拆掉，这样 AC 软管可以在一定程度上活动，一会儿往出拆东西的话不挡。我把这个小 bolt 拧回原来的地方，以防丢失。接下来我们来拆 torque mount， 这样才能继续拆它下面的零件。torque mount 是减轻引擎相对于车身前后运动的，所以这时候还不需要从下面撑住引擎。还要拆固定 ground cable 的这个10毫米 bolt。同样，我这里只是把 ground cable 拿走，然后把小 bolt 上回去，以防丢失。接下来就可以拆暴露出来的 engine mount 了，所以就要在车下面把引擎撑住。我撑在了放油口的挡板上，让 floor jack 稍微吃一点力就可以了。注意，我这里这个 bolt 其实可以不用拆，它可以跟下面的 engine mount 一起拿掉。现在拆 engine mount 与 engine 的连接。拆最后一个 bolt 的时候，可以看到 engine 有下沉，这也很正常，因为即使你有 floor jack 在下面撑着，也无法完全取代 engine mount 施力的角度。我先把上面铝的 bracket 拆下来。engine mount 还有几个17毫米的 bolt 固定在车身上，把这3个 bolt 松掉以后，就可以彻底把 engine mount 拿出来了。好，我们拆了这么半天，就是为了腾出这么大的空间。下面就可以把皮带拆掉了。我先用一个14毫米的 box end wrench 把 tension release。空间还是非常挤，所以你可能得来回 wiggle 一下才能把皮带拿下来。我这里先把上半部分的皮带拆了，一会儿整个换掉。tensioner 是在 power steering pulley 下面藏着，所以我们要先把 power steering pulley 拆下来。它是有2个12毫米的 bolt 固定。break loose 以后，我就用电动 ratchet 很方便的取下来。这2个12毫米的 bolt 是一样长的，所以不用担心搞混。而且我发现这个 pulley 就是一个简单的 idler pulley， 而不是 power steering pulley。可能它这个车正好选装了电动的 power steering， 而非机械皮带驱动。现在 tensioner 就完全暴露了，可以往下拆了。这个 windshield washer reservoir 有点挡，也应该拆下来。它就是嵌在一个铁片上，往起一提就可以了，然后放在旁边。tensioner 是由3个12毫米的 bolt 固定。下面的这个 bolt 很难直接看到，只能用手摸到，然后指引 socket。先把松掉的2个 bolt 用电动 ratchet 取出来，空间非常狭小，小心不要掉下去。那么还剩中间这个12毫米的 bolt 也把它拆下来。
下来。对吧？对比一下新旧零件，这个是原厂件，应该都没有问题，但是还得用旧的 bolt 把它移过来。这个旧的 tensioner pulley也有点响了，新的应该没有什么声音。现在把剩下的皮带都拿出来，因为空间很窄，不是非常容易的活。不过耐心一点，总能取出来的。趁着空间相对充裕，我们把新皮带先顺下去。上面的2个pulley已经没有了，现在我做的就是尽量套到下面的2个大的pulley上。往回装往往比拆更难，耐心是关键。好，差不多搭好了，就可以把新的 tensioner 上回去了。先上中间的这个12毫米 bolt， 还是上所有 bolt nut 最好都要先用手带上几个 thread， 确定没有 cross thread。特别是 engine work 有很多铝制部件，非常容易 cross thread。确定以后就可以用 ratchet 上紧了。我这里还是非常保守，只是用手带着 socket 转。同理，把剩下的2个12毫米 bolt 也大致上去。最后都 torque 到16 foot-pound， 然后把 idler 的 pulley 也上去。这2个 bolt torque 到33 foot-pound。最后上皮带可能是整个安装最难的一步，一个是空间越来越小，2是新的 tensioner 非常吃力，我不得不用一个 brick bar 加 socket 来拉动它。鉴于皮带的走向，我打算先套上所有的滑轮，最后上 tensioner pulley。过程确实比较痛苦，中间还不小心把皮带从下面2个大滑轮滑脱了，还得从上。我也没什么特别好的办法，只能耐心再耐心吧。大致上好后呢，有几处皮带在滑轮上的位置不正，所以再做微调。行，我还爬到车底下检查了下面2个大滑轮的情况，这个位置是看起来都没问题，就可以往回装 engine mount 了。这几个 bolt torque 到43 foot-pound。接下来上 engine mount bracket， 注意我手指的这个凹槽是要对着 engine mount 上面凸起的 locating pin。先把它套在这个 stud 上，由于 engine 的位移，这个 bolt hole 和 locating pin 都没办法完全对齐，我就只能一手使劲往前扳引擎，另一只手赶快把 bolt 上去。过程中一定要用手感觉，不要 cross thread， 这样就上去一个，然后再上这个 nut， 都不用拧太紧，因为还要再做调整。好，第3个终于也上去了。用手拧的差不多了，我就用最低档的 impact 把它钻进去，还是要非常小心 cross thread， 因为它有一个横向的错位。然后把剩下2个也都上紧一点。最后把它们 torque 到47 foot-pound。这3个 bolt nut 固定好以后，就可以把 floor jack 撤了。接下来按 torque mount， 注意是有正反的，这一侧写的 up。我先用手拧上了 torque mount 的2个 bolt。第3个 bolt 还是有一些对不齐，所以我用一个 pry bar 尽量把它推一推。还是先用手带，防止 cross thread。手指拧的差不多了，就可以用一个 ratchet 拧。这种很容易 cross thread 的地方，我会一直用手动工具。这样 bolt 到底之前 cross thread 的话，手能感觉阻力突然增大。不过看到这里，有没有发现有什么不对的地方？
答案就是我忘上 ground cable 了。很遗憾，只能把 torque mount 拆开返工。可以看到后面有一个小的 ground cable， 用一个10毫米的 bolt 把它固定住。这种小 bolt 也没什么 torque， 拧到 snug 就好了。重新把 torque mount 上好后，每个 bolt 拧到40 foot-pound。别忘了把 AC line bracket 固定回去，也是拧到 snug 就好。最后把 windshield washer reservoir 还原。我们把车启动检查一下，看着都没什么问题 ，tensioner 不响也不跳了。仔细看回放的话，一开始皮带有一个跳动，这是皮带轻微的位置不正造成的。之后 tensioner 会自己调整回去，不用担心。如果位置偏差过大的话，一般皮带会直接滑下来。好，今天的内容就是这样。本期是 Max Fixit YouTube 频道1周年，感谢大家的收看和支持，也请继续关注我们以后的节目。大家情人节快乐，我们下期再见。Everything just feels like a test that I fail, so depressed when I can't seem to